下面请欣赏相声《杨乃武写状》，表演者张鹤伦、郎鹤炎，有请。谢谢大伙儿啊！那是，谢谢大伙儿，还有这种呐喊声啊。啊，上次也有喊男神，完后来他眼睛治好了，再也没有喊过。嗯，跑这儿康复来了。啊，确实，现在大伙都喜欢那种小鲜肉啊，就长得帅一点的，好看的，这样的人演养眼。对，养眼嘛，养眼眼，养眼眼嘛，说有这个。嗯，好，真好。你有点老猪了啊，你有点朱鹤松附体了。这个，就说你现在。喜欢这个小帅哥来说很正常，人谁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对，谁不喜欢看点帅的呀？按漂亮的。人家来说，郎老师来说，虽然说长得一般般，但是人家内心猥琐呀，对不对？您这个说话是递进的意思吗？你好好的。确实，就是人家有自己的特色。我呀，自己的风格。嗯。刚才两位演员也是比较不错的。对呀。哎，也是我们鹤子科的演员。嗯。德云社我们云鹤九霄。啊。云子科的演员不提了，今天因为没有。啊。下回再说。都是鹤子科的。哎，刚才的金鹤兰、朱鹤松。嗯。也是两个师兄弟。啊。啊，刚表演了一段叫《同仁堂》。对。唱的嘴皮子干净利索。清楚啊。基本功扎实。好。对了，这是也是本门的唱之一呀。啊，对，说学都唱嘛。快板、蜀唱、来宝，对啊，还有就是本门的唱《太平天国》，对，这是我们、哎、您等会儿，您等会儿之一呀。我也是太快了，这是，嗯，《太平歌词》，《太平歌词》对，对了，《太平天国》那年间的歌词，嗯啊，没有那么历史悠久。那为什么叫《太平歌词》呢？祈求太平盛世，幸福平安。哦，所以叫《太平歌词》。对，看来是不挨着。啊，干嘛看呢？我呀，观众也不太明白，因为什么呢？很少有人在台上唱这个啊。为什么一场节目下来，基本上没有人唱？那、啊、怎么了？太难了，一上就是一下就是来回刀子的唱。哦，对不对？乍一听啊，观众不爱听。但真说您能听进去，三分钟、五分钟听进去了，您再想出去抽烟、上厕所不能了。喜欢了，气死了。嗯，您这不胡说八道吗？再来一回啊，来两句，大伙儿听一听。我们听听啊，估计啊，可能大伙儿都没听过啊，来两句啊。嗯，杭州。美景盖世无双，我能坐会儿吗？买票去。就是我不知道他们唱的多的是一站。您唱这个人家会啊，会啊，这是起个头。这是我师父啊，当年啊，这一首呢白蛇传啊，对，都烂了大街了。白蛇传，对不对？到都会。嗯，来两个平常都不常唱的啊。您还会听那个啊。心内不明何必点，继续啊，把你们能耐的，那人家也接上来了。东走福陵，好，嫌你们，嫌你们！你看这二楼多么安静，你再看三楼有声音吗？都开着手机查呢。你看你我听听什么声音？嗯。那庄沟，哎呀，我都听见海河那边唱了。哪往哪边看呢？嗯，海河在哪边？哦，那边。哪边？对了，是那边。哪边人家也都唱出来了。你看我这什么？这不是起个头吗？哦，起个头。太平歌词啊，刚开始啊，因为什么？最近呢，好多演员啊，包括我们德云社我师傅啊，张云雷啊等等的哈，在台上都很少唱，就是很少唱一些，很经常唱。嗯，您要想说什么？咱来一个很少唱的。您来一个很少唱的。对了，你还会吗？秦琼观阵。秦琼观阵。哎，很少唱，我师傅也很少唱啊。啊，这个来两句啊。嗯，秦二爷。那你看没有动静了啊，很安静啊，是没动静，人都不爱听了，你看看。
哎呦，怎么了这是？要不到我怀里来？您那是肚子啊？啊，那秦二爷翻身下了马，那、没有动静了吧？眼望山东落下了泪，养儿老娘哭叫几声，人家养儿都防备老，您了人家养儿这个竹篮打水落了长空，你是失之望，孩儿我做高官增光越祖办了想，半路途中遇见险情，靠山王摆下一座死门斗的锁子八卦连环阵，他要害孩儿的命残生，磕一个头来我是尽了孝，磕两个头来我算尽了忠，那秦二爷连磕了头三个也算尽孝也算尽忠，磕罢了头他是忙站起，眼望黄标把话明，你今天驮定我闯了出这正东正西正南正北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江剑戟斧钺钩叉躺棍手棒鞭锏锤抓拐子六星四门都得锁的八卦连环阵，疆场以上就立了大功，你今天驮定我闯不出这正东正西正南正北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江剑戟斧钺钩叉躺棍手棒鞭锏锤抓拐子六星四门都得锁的八卦连环阵，江上以上就活不成，这匹马懂得人言善听授予，昏昏大叫两三声，秦二爷马上高端喝，来来来则子你叫杨宁，你我肩对棒战不过秦某就不算英雄，我一言唱不尽这秦琼观阵了，我是愿诸位那居家欢乐是福寿康宁。好，哎，真不错。本门的唱《太平歌词》《秦琼观阵》是啊，这个我相信啊，不长不久的时间吧，啊，观众啊都会唱，大家也会了。希望大伙会唱，嗯，传统艺术啊，希望大伙多多的听，发扬嘛。对了，我们这个来德云社十多年了，嗯，最开始学的都是传统的东西，哦，如今呢，现代人呢都喜欢听现代的音乐，啊，歌曲什么的呀。对了，所以说心里边还是有点伤感感慨 啊，你毕竟学这么多年了，如今这社会用不上了。嗯，你看这抖音里边啊，都是流行歌曲，是啊，到哪儿都是唱这个，尤其今天的中秋节 啊，把老歌都翻出来了。刚才你不知道你看不看？我还真没注意，对不对？嗯，像什么那个什么什么万爱千恩呐、啊，万爱千恩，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你们就不会变老了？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咱俩要饭去了，现在都要钱了，这不是？我觉得这歌跟那挺合适的，多么伤感的一个歌曲啊！不伤感能干这个？这不正煽情的吗？好吧，嗯，啊，这种歌曲哈，就是老歌，嗯，因为我们那个都喜欢听老歌啊，啊，现在新歌不知道你们都听不听啊？您问人家，您你听什么歌呢？最近我听的歌少。来，左边跟我一起画条龙，是吧？他这个，那我就偶尔刷刷。画彩虹，哎，来不了，嗯。改天吧，嗯，啊，那咱俩一块来，给我学吧。我不会这词儿，我就不我唱，我会词儿，我不会跳。啊，来，一起来，左边跟我一起画条龙，在你右边跟我一起画彩虹，走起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跟我一起画条龙，画龙不是蛆，蛆是我这样吗？蛆什么样啊？蛆是这个。龙是那种龙啊，这是浪，这是我俩这个感觉，人家能跳出来那种哎节奏，你知道吧？嗯，您这像擦玻璃。哈，咱没有这个舞蹈天分，嗯，对不对？流行歌曲嘛，我们也都听啊，偶尔哎感受感受，知道大伙喜欢什么呀？还有喜欢传统的多一些，
比方说啊，来到天津啊，曲艺之乡，相声窝子。哎，你看大伙儿天津都知道京韵大鼓，古曲都经常听这个。嗯，我也喜欢听这个。您也会的。对了，其实最开始学了很多京韵、京东、老亭、铁片、单弦、西河呀，嚯，也都学不少的啊。那给我们展示展示吧。比方说，嗯，单弦儿，单弦儿啊，风雨归舟。嘿，好啊，不知道大伙儿听过没有？忽然风雨骤，遍野起云烟，巴嗒巴嗒叮雹把山花打，咕噜噜噜沉雷它震山川，风吹绝岭当啷啷啷响，哗啦啦啦大雨似涌泉，山洼积水满，涧下似深潭，霎时间雨助风而寒，天晴雨助风，风消云散，急忙忙驾小船，登舟离岸他至河间，抬头看往东南，这把云斗山头碧亮亮的天，长虹倒挂在天边外，碧绿绿的荷叶衬红莲，这不打来来那滴溜溜的金丝鲤，刷啦啦啦放下了钓鱼竿，遥桨船龙岸，弃舟至山前，命童儿放花篮，收拾蓑笠和鱼竿，一半鱼儿在那卤水中，一半倒在长江欢酒前。好，都是传统的。嗯，哈，这是那个单弦儿，风雨归舟。对了，最开始啊，当时来到德云社的时候啊，嗯嗯，因为京韵大鼓啊，来到德云社。为什么呀？因为那时候面试几次都是被淘汰嘛。嗯，说是东北话不过关。东北话不过关，您哪儿人呢？您这是东北的呀？东北的东北话不过关，普通话不过关。啊，对对对，普通话，普通话，嗯，普通话。哎，这说着山东人了，这。那时候一上台啊，就操着一口浓重的那个东北话啊。我师傅问我：“你会啥呀？”“啥都会呀。”师傅也救着你，会啥呀？那时候我刚来德云社的时候，那帮学员都跟我一样。嗯，不是我自己这样，都是一看着师傅于大爷等等，哎呦，这么多明星大腕往那一坐啊，一上台，哎呀，近距离的。第一句话一般都是我终于看见活的了，还真是。其实以为自己很幽默，嗯，师傅他们在台底下都是这种，嗯，心里话就俩字儿，阿门。这也没这么说的，这个啊，就是哈，这孩子也行吧，嗯。那个会什么呀？啥都会啊。啊，来吧，嗯，挨个展示吧。当时啊，唱了好多，抬了一段太平歌词啊。当时唱了两句，师傅说可以停下了，一听就是二人转版的，哦，太平歌词。还有这版本的呢？啊，师傅说这是怎么着？从东北来的会唱二人转呢？嗯，会呀，啊，来两句吧。当时我记得还唱了一个小帽。哦，唱了什么？唱了啊，唱了小帽叫十八什么忘了，嗯，什么啊？他们提醒呢，嗯，啊，忘了。二人转的唱了几句，后来那个说还会什么呀？完了又唱了一段那个红娘，红娘啊，京剧的红娘。哦哦，京剧的红娘，嗯。然后到后来唱了好多，哦，说好可以了，这个淘汰。对，嗯，这怎么就淘汰了呢？因为说你唱那么多呀，你这东北味儿太重了啊，口音重啊，那一张嘴就有东北大碴子，你这怎么办呢？啊，后来就说算了吧。然后我说给我一次机会啊，求老师嘛，老师说你跟着学吧。嗯，学了好长时间，然后呢，第二次考试，那时候就考了报菜名了。哦，老师我来哟。你这还又来了你哈，啊，认识了啊。我说又是我哈，嗯，背吧，嗯啊，自阳高，自阳长，自阳远，烧鸭烧出去烧子哥，卤豆卤鸭酱鸭大肘子嘎的，到他这儿大肘子了啊。师傅说行了，就差给你双击六六六了，哈哈，那会儿也没有这个啊。行了，就淘汰了，这又被淘汰了啊，不过关。等到第三次来的时候怎么样？师娘带呢。哦，我师娘人家是专业京韵大鼓啊，打小就学这个。对了，人专业呀，嗯，是啊。我当时我师娘在台下，正好呢，我在这，然后师娘正好唱了一段京韵大鼓。师娘问我师傅，嗯，这孩子唱的不错，为嘛没要啊？嗯嗯，为嘛呢？啊，这孩子唱的不错，为嘛没要？德刚，德刚。啊，这孩子唱得不错，为嘛没要呢？师傅怎么说的？是不是还没送礼？嗯，什么？不是，没有没有，就是说孩子啊，还得考，
考察当中啊，这么着来一个吧，京剧大鼓，来一段京剧大鼓。京剧大鼓，我大伙儿听过什么呀？想听什么呀？我听听，我会的挺多的。哦，探晴雯，探晴雯。啊，黛玉焚稿。哦，好好好。什么叫好好好啊？我没听清他说什么。啊啊，像丑墨寅初啊，剑阁闻铃啊，探晴雯啊，黛玉焚稿啊，啊，其实也都会学过。摘一个吧，摘一个啊，嗯，来一个。哭黛玉，我比较喜欢哭黛玉，跟前面没说一样，这就太多了，你说唱谁的不唱谁的，嗯，好，点一个他没桌子，哭黛玉，嗯，寄秋霜重燕声哎哎哎哎，草木零落悲伤怀，潇湘馆病倒林黛玉，门儿寂静酒掩苍苔，有贾母在那边料理宝玉迎亲的事，各样的张罗也忙不开。忽一日文黛玉的病体到垂危后，老人家不放心前来探望他的外孙女与孩，那么一段，后面还有好大段的。我喜你高洁空心同竹云，我重你暗香疏影似梅花，我羡你千灵玻璃剑之快，我知你心高志大把人压，我爱你骨骼清奇无俗态，我喜你性情高雅艳繁华，我为你八斗才高行七步，我扶你五居十五有手八叉，我听你路窗人静齐声响，我乐你流水高山秦韵家，我哭你春轩早丧凭谁靠，我疼你断梗飘蓬你那是家，这么一大段不容易，这么一大段的排比句，如今呢，这是我可能是很少唱的，哎，一般都唱前边啊，一般什么呢？就为什么就是来到咱们的天津曲艺之乡了嘛，就多唱点传统的，好，也喜欢传统的嘛，就来到德云社之后啊，接触了很多很多传统的，是，比方说京剧啊，在这个舞台上很少有人敢唱，为什么呀？因为国粹它不容易啊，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分钟，没练过这个，那太容易了啊。台下十年功，就是咱没下过这功夫哦，对不对？你看脚为什么之前说红娘啊，那时候啊不知天高地厚啊，上台就赶着张生啊张生，嚯，那个老夫人问你是什么东西，那个我说你是大黄，到哪儿都有我哈，就这么着，像这个红娘小嗓儿小嗓儿，因为呢，因为现在为什么好多人觉得京剧啊太磨叽。磨叽是什么？锣鼓家伙半分钟，扛啷才来的，扛啷才来的，扛啷才来的，敲半分钟了，演员还没上台呢。啊，对不对？演员一上台，走道还特别慢。扛啷才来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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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扛啷。哎，走两步又退回去了。为什么呀？哎，走错了。哎，这什么演员呢？这是往这边走，都有这个吧？唱出来的，要不要哼着唱腔也慢。好啊，哎，您上趟厕所回来连二都没听见，多新鲜的，没有这喊二的，还有一呢。来两句京剧吧。好啊，京剧去吧。我们听听京剧啊，来一段什么呢？来一段，好好这段吧。哪一段啊？啊，来一段追韩信吧。追韩信啊，行吧，行。陈实进去不是？我主爷，好，我主爷，你也会唱啊？我不会，不会。我你要会唱，咱俩一块唱啊！一块唱啊！一块唱，咱一块唱，好吧？咱俩一块唱，咱俩一块唱，唱什么？唱未央宫也行。未央宫啊？行吗？嚯，这个有点难度了，这个啊，我得准备十分钟去。那算了，唱一个你熟悉的都行。未央宫什么追？未央宫啊，行。相国唱，尊你一身
想不听断的楚平王无道行无义，百钢厂负那子的妻，金定娇改换银定娇，吴湘女改换马昭仪。那一日平王舍猎，密见那有功去，偶遇着国母皇娘泪惨凄，他冲冲怒，拔剑要斩费无忌，谁料想他添火起，金瓜相击，太子也死得去，老忠良骨舍上殿就把本那起，怒恼了奸党董杀鸡，在神那宫舍下一条急的立根龙。我想说这个可怜他一家大小三百余口，一个一个泪惨凄，自须讨吃赵官的，去往吴国报冤屈，谁知五月到兵期，越王勾践为奴隶，先吃了美女叫西施，还有文种与范那里，西施贤内做内戏，那吴王府差被色迷，听信太宰则不平，吴王他杀了伍子胥，说什么忠良死的苦，到什么忠臣死的去，是这样俺老的功劳天公今期，难道我今天要我说伍子胥也要身受礼。这我们两个第一次在台上唱这个，没错没错，怎么咱俩的第一次都交给这儿了。我爱天津啊。嗯，有一歌吗？我爱天津，天津爱我。这是一个老歌还是？没听过啊，都好唱。嗯，哎，京剧是这样，评剧我也最喜欢。哟呵，评剧还喜欢了？对了，小生、小旦、小花脸，三小戏。对了，评剧啊，这一般都会啊。啊，杜十娘。嚯！啊，嗯，是吧？来两句啊，大伙儿之前老听那个，来两句杜十娘吧。杜十娘啊。孤灯夜下，有人照杜十娘，手扶着船杆。我要开始了啊！你又干啥去？这是咋的了？不是咋的了？不是您这杜十娘歌曲，这说的什么呀？评剧，评剧啊？那谁会啊？说半天这么自信，您不会？不会敢说吗？就是您得会呀。会不就唱了吗？怎么这大过节的倔强而死啊呀？啊！小生小旦小花脸，是刚才说了，又叫什么？又叫，又叫半班戏吗？又叫什么？又叫不知道了。蹦蹦戏呀，蹦蹦戏。对了，过去叫蹦蹦戏，就一边跳一边唱。啊哟哟，你看这胳膊它又大又圆，你看这个面它又长又宽，你们来这里听相声很开心，四根儿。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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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您说这还不是评剧啊？这个不是吗？怎么就蹦蹦戏去了？人家是半班戏，念顺嘴了，蹦蹦戏。我以为蹦蹦戏呢，蹦着蹦着后来改成街舞了。这跟那两码事儿。还真知道一点。哎，我就知道这些，知道吧？嗯，京剧来说啊，比那个评剧啊就难很多。是，评剧来说谁都能哼唱这么几句，是吗？刘巧儿，对不对？大伙儿都听过的，新凤霞老师的代表作嘛。哎，对了，包括刚才唱的杜十娘，嗯，杜十娘就是小花脸。小花脸我也学过啊，东北有位名家叫刘立明啊，我知道，我是人家的入室弟子。嗯，观众可能不太知道，这个字眼咬得太狠了。因为入室弟子，刘先生特别喜欢我哦，啊，特别夸我这孩子又聪明哈、啊，又伶俐，还这么勤劳啊，跟动脑子、哎、啊，听我的啊，往后啊就别来了。嗯，哎，再来我就弄死你。
我这么好怎么别来了？老头啊，太轴。怎么较真儿了？太封建，我想跟他做门亲戚，他不同意。哇，您想攀什么亲戚呢？我想当他姑爷。哦，看上人闺女了。他闺女特别喜欢我。那挺好啊。就是他女婿反对。你是想当小三儿去了？是不是，我行话叫第三者插脚。对，还插脚？你擦擦脚吧，你是。确实了啊，那时候学了那么一段哦，小花脸是吗？有孙妇虐待待，独守灯光，心思思一念念，独是媚娘，貌似花身若柳，飞燕落掌，羞花貌沉玉容，压倒了群芳，为美人是巧计，花银千两，打动他权杖着，巧舌如簧，不料想他不愿，将我来骂嚷，下心女报不香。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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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活捉孙父，哎，活捉孙父，嗯，这是大伙听到的。但是我最喜欢的是小生，小生有这么一段叫《杨乃武与小白菜》。哦，这怎么回事？当中有这么一出叫《背地写状》，经典之极。啊、杨乃武被拘还焉，在监狱里边打算死，这姐姐杨淑英来劝他，嗯，哎，然后呢，杨乃武啊，悲悲惨惨的写下来状纸来，让他写状纸。对了，嗯、这么一段，哎呦，声泪俱下，小生跟旦角较劲的戏。你就写呗，这有可能省声泪俱下的，能把人唱哭了哇！真的假的？大段的唱词啊！那你在这儿给我们来来，我们听听这个。这个来说呀，你看我能来杨乃武、嗯，缺一个杨淑英，杨，他得两个人配合。我来呗。杨淑英，嗯，你来这个。我来不了您那个，但我来杨淑英差不多。不是我那意思，你该隆的地方呢，隆一隆嘛。没明白。把肚子上的肉往上提。不用了啊，这上面掉下来的。你这掉的挺好的哈。对，我这掉的比较完整，合二为一。对，自由落体。来杨淑英，我来杨淑英，就这么一句词儿。我不用唱是吧？对了，兄弟，你就趴在姐姐背上写吧。行，来一遍听听，来一遍呢。兄弟，你趴姐姐背上写吧。哎，我跟你说，普通话太过苍白，什么意思？跟真的似的。啊，监狱里边来一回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差很多。那您鼓什么掌啊？你想想啊，监狱里边生死关头，你能这样吗？兄弟，趴姐们写吧。不要这样的，有那种生死关头。哦，这是我兄弟，马上就故去了。得那种着急，兄弟，你就趴在姐姐背上。我试试啊，兄弟，你就趴在姐姐背上写吧。还差那么一奶奶，我这一奶奶是多少啊？这你想想啊，他的悲痛啊，他悲愤。哦，哎，悲愤。我背那个干嘛呀？谁让你背悲愤、悲痛、愤怒？哦，这么个悲愤。对，悲愤。哦。别来双肩背啊，兄弟，你就趴在姐姐背上写吧。这回来吧。那么一奶奶，我人大伙都认可了，我怎么还差呀？调门不够高啊，长调门啊。他是因为是被冤在这儿的哦，就是喊出来。您没说清楚啊，知道吗？来吧，嗯。赵爷，怎么这么醒来了？不是姐姐，你以前是在宫里当差吗？我突然觉得我是剖腹产的。你就是剖腹产的。嗯，你别这么激撩激撩的呀！您不让我长调门吗？长调门得出人声啊！完了，我都不是人了。对的，圆润一点，不让大伙一听啊，你这人喊的缺少零件。对不对？对，加油，大伙像个男人一样。不用了，已经可以了啊！就是别太女性化，你别兄弟不要这样，就是
着急着急，对，还有悲愤。我跟你说，我也就这样了，我就这样了，就这样了，就这样了，就这样。好吧，好吧，嗯、我也歇得差不多了。他跑这儿累傻小子来了，你来一回，来一回，哎哎，操，兄弟，你就趴在姐姐背上写吧，写呀，趴呀 ，please， 咱不能这样吧？趴呀趴呀，不，你别说，人家直接趴人怀里，你不用那样。不，他你就趴这儿就行，我趴桌子上就行啊。对，那可以，那可以，我就让我栽在台底，把人钱包偷走了，你这玩意儿。我这本太那个，我把它挪挪行吗？怕到时候银枪刺喉，我这。嘿，来啊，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你趴那话筒都颤悠，一趴的这样的。兄弟，咱不是在监狱里吗？怎么改船上了？咱们这个、啊、这个监狱的地板不太好啊。兄弟啊，再来一回啊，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不对，姐姐，你压着我的笔了。您也没说这是笔啊，这把笔给忘了 啊。行了啊，嗯，来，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对，还有纸。纸。你从哪拿的纸？这儿。我没压在这儿啊。我只是告诉你，我忘拿了。真行你这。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对，还有墨。谢谢了几位啊！淹没，哎，好，这回行了，纸笔墨都有了。对了，没有转笔刀吧？这是毛笔，要毛转笔刀。我也不知道他们能说出什么来。擦，兄弟，你就趴着姐姐背上写吧。没有橡皮。橡皮，你毛笔要什么橡皮？是真的，你写错了拿橡皮也能擦掉啊！兄弟，那个姐跟你商量个事儿。怎么了，姐？咱不告状了。咋的了？你去死吧！快，趁着今儿晚上月亮圆，赶紧到海河扑通死去吧！你这么恨你兄弟？是啊，你不死我已经死了。你怎么你就我怎么就死了？我在这窝四回了，啊！你窝你怕什么？我怕什么？我腰间盘都突出了，你知道吗？哎呀，行，你能不能可以了？证明你还有腰吗？那不这不用证明的事，您闹血呀、啊！您这开始了，赶紧的吧。没废话，别废话。操，兄弟，你快趴姐背上写吧。不是姐姐，你情绪不对。我还怎么不对？刚才教你的悲愤呢？你没扛起来。已经趴五回了，都没有了。悲愤、着急、掉门都得有了，就这一次啊，机不会成啊！来，擦，兄弟，你就趴姐背上写了。擦，对，他说墨干了。我这还得蘸点墨，觉得他对呀、啊，真是的。你要不提醒我都忘了。我能写了吗？可以了是吧？擦，兄弟，擦，兄弟，你趴姐姐背上写吧。唱太擦的了，怎么都好了？让啊！您这唱的还就可以了，都好了。他们跟谁交流呢？这是他们跟他们考虑我了吗？他们老喊
你这回你轻轻的爬。蹭！我是一个专业的演员。好，卖卖力气就在今天了。蹭！兄弟，你就趴姐姐边写吧。苍贼苍贼浪荡隆咚一个隆的苍提养好血变壮悲痛难忍、你乐什么呀？我没乐。你没乐我都听出来了。上天儿什么乱七八糟的，这是男人、啊、男人就乐，这是这是一个唱腔甩腔，你甩腔你呵呵呵悲痛男人，你我是你亲姐姐吗？咱俩是不是非同父非一母的亲姐弟啊？你就给我趴着撅好了，我马上就窝回去了。你快点 啊一会儿狱警来了，我跟你说你趴着他是狱警，赶紧来吧，来了就弄死你，我跟你说。操，兄弟，你怕姐姐，赶紧写吧。苍贼苍荡荡隆咚一个隆的苍，提养好血变壮，悲痛难忍。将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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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将哦。江南郡杭州府布满乌云，我别动，我本是奉公守法一文举刘系统，官报私头海良民，官保贤姑姑是逛逛相互巡抚唐聚，都是苦力杀人胡蕊兰，奉旨巡查江南郡，不知贪了多少银，覆盆冤千古恨，可怜我居家大小命难存，冒死含冤求再审，要把这江南的贪官风卷残云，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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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您这是杨乃武写状，我这张鹤伦杀猪。